这都子。你开进去一点咯。走，我们上去看看有什么东西。上得去吧？呀，你的上得去，我怕上不去呀。118。啊，原来这上面应有尽有，啥都有。 115。嗯。68斤的。68斤的。对。 怎么现在的这么少的？现在涨得很嘞，玉米都是一样的重量啊？对对对，够3包，13万。哇，他这里柴米油盐啥都有啊！是我们这边的批发船，你看。水上超市啊，水上超市，水果都有，然后生活用品、吃的、喝的。 啥都有。你要不要买？米也买吧。米啊？买啊。买几包啊？你看看它这是什么米啊？你看带卤的不带卤的咱这吧？要带卤，带卤的会带一不按手。哎，花生都有呢，花生油。嗯，真香，好吃。你躲什么躲啊？ 家里还有2包是吧？家里啊，要拉一包。好，应该很多。那砍一包。这帅哥力气大啊！他可以一只手就夹得起来，害羞了。都是一只手提的那种哦。还有什么要买吗？我看看。叫帅哥送个饼干给你吃一下。吃啥了？多谢。女孩子害羞一点。 要不他问你想吃什么啊？啊？不想吃什么？好，咱们家都有哦。好吧。我先就是拿起碗，跟你讲，长着胡子和拿东西，长胡子不打碗，跟你讲，好好。来，手机给我吧。哎呀，不的。好。现在玉米喂鸡都喂不起呀。 涨价了哦！说不是一个鱼呀，说不是6块半，就鸡摸个鱼是吧？摸鱼啊，20块不的不啦？要20块。我这团你开背有10块的，是吧？啊，我这些团你放有些放过来的，买啥的？等会你来不得了啊！呀。这玉米好贵呀！
68斤的，115。嗯。因为跟你爸爸比赛，看车子快还是你快。小孩，你上不去了，上不去了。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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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别到后面来，我推一下，好吧？来，再来。快一点就爬不上来了。我不推你一下也爬不上来呀。再冲一下它就上来了。那就是我白费力气喽。那不是。我们这个靠水库啊，这个不方便，就是说买点东西就到批发船上买，方便一点。因为到镇上的话，毕竟又要过河啊，又要装车啊，回来那么远，有这个批发船还是好一点。好了，睡觉。完了，这个车了还是方便一点啦。不然推这么下去，真的是完蛋了。养鸡养鸭都养不起了啊！现在玉米太贵了，受不了。我拿这个玉米的钱，我也不知道买多少鸡鸭吃了。这里玉米150块钱一包。115。哦，115，我讲错了。那这包米我来扛了。好，来。来。好，松手，你松手啊！可以了。啊，可以了。可以了。可以了。这里很滑吧？滑，小心啊！哦，只要不要摔一下就行了。哎呀！